控球高手，他们不但可以掌握场上的节奏，也用华丽潇洒的控球过人技巧给比赛增添了更多的观赏性。我们选出了其中十位最具代表性的控球大师。第一位，凯利·欧文。作为新生代控球后卫，欧文的比赛又和其他人不同。事实上，他在成长过程中受到的训练也和实战派完全不一样。那些华丽的单挑和过人都算不上他所学习的技能，那就是他的本身。在许许多多的欧文特训集锦中，我们能够感受到训练师所施加的地狱级难度。欧文正是在这样的强度下闪转腾挪，在电光火石下完成极限操作，最终顺滑地把球送入篮网。欧文本来就是具备着大心脏和顶尖的远投水准，但他的比赛实际上是制造出一次次的一对一单挑，然后把对方干掉。那些华丽到极致的比赛集锦令人感叹，他是如何用创造力和想象力完成这样的过人和出手。就连以过人成名的艾弗森都承认，欧文是比他更出色的控球手。批评家们说，欧文过于沉溺绣花火，不是一个优秀的超级球星。可他们忘了，这是这么多华丽且实用的技能，才让欧文成为超级巨星，拿到总冠军戒指。历史最强控球手，欧文舍我其谁。